手指放在键盘上，脑子却帮不上忙，进度还停留在原本的地方。我回头望，找不到最初期望，究竟是为了什么才被迫匆忙？我没有力气参与任何的抗议，我没有力气把我翻身的设计。我放弃，继续努力，在这世界怎么努力都像个屁，就算用尽全力，与尽当时相比，他们成功只需动动手指一瞬间而已。轻轻躺在枕头上，时针找错了方向，压力还冲击着肩膀与心脏。我抬头望，却没有看到希望，究竟是为了什么才躺在床上？我没有力气参与任何的抗议，我没有力气把我翻身的时机。我放弃，继续努力，在这世界怎么努力都像个屁，就算